HC， 然后接下来讲的是 2020总统大选支持差的情况。那先自我揭露一下，我现在是在一个媒体的领域在工作。然后最近相信大家最近芒果干都吃很多了，所以我们到底要怎么办呢？那建议大家来一起做支持差。那这个是一个由 Reader 发起，然后我们串联了各个媒体进行的一个专案。那进行的流程是这样子，就是我们会拿到所有总统候选人的公开谈话影片，然后我们会把影片做20秒的切片。那接下来就希望大家可以贡献逐字稿。那接下来我们还有志工可以帮忙找出可疑的内容，然后进行标示。接下来第三棒我们会做媒体的查核。那有人会说只有媒体吧？那因为这个事关重大，所以我们的所有查核内容、查核结果会有负责媒体，所以我们现在串联基本上就是媒体的部分。那大家会比较关心授权的部分呢，逐字稿的部分或者是标示的内容，基本上会用 CC 释出。那查核结果因为有各媒体一起参与，所以基本上会是 CC by CSS。那目前大概会是这样子，就是有这四个流程，所以我们今天想要征求就是可以帮忙打逐字稿的乡民们，对，贡献各位的听打能力。然后逐字稿需要验证，所以这个部分也需要大家帮忙。那如果有兴趣帮忙做标示的志工的话，也欢迎来找我们，或者是有其他的想法，也欢迎就是来跟我们讨论。比如说有人想要用就是 AI 像这样提供 AI 什么，那这个是目前就是有参与的媒体。中间有没有参与？那他们参加一下，显得自己很准时。哎，拖了我10秒，中天派来的。好，那这个是目前应该是目前看到比较大，或者是唯一就是乡民加媒体共同串联的一个计划，所以希望把大家把这个加入书签。本来要用 QR code， 但因为就是这边没有网络，所以来不及产生 QR code。那另外就是希望大家帮忙宣传，好，谢谢。